这是氧气对不对？对，它那个是小起来挂那里，哎，对对对，稍微帮助这样。对，上面它不是像那个灌食器要插到那个从那个鼻孔里面伸到那个位置，那个是大，那个就很不行。这个还好，它只是夹在那里而已。它非侵入性的。对，就挂的不会不舒服。妈妈现在9十几。